每当你忍无可忍了再跟他说，能不能别让那个男的把手往你身上搭呀？不都说了是朋友吗？一起玩很正常啊。这正常吗？正常啊。你爱信不信，不信算了，这就算了。那你要怎么想我也没有办法啊。不行不行了，受不了了，必须找那个男的说个清楚。他去胳膊肘往外拐，还跟你反复叮嘱。你要敢去找他，我就跟你拜拜。你说分手就分手，下一个更乖。当你细品一下，你走了到底谁最嗨？但你不分这小绿帽子又没法摘。当你平静下来，想要试图把愤怒克制，你却看到他发来一句：“我觉得我们不合适。”哎，别哭，慌着点。